家好，欢迎收看《电玩宅速配》，我是主持人以琳。以拟真系机器人闻名的作品《机甲争霸战》所改编的网络游戏已经开始公测喽，喜欢机器人游戏的玩家可不要错过喽。在电脑单机游戏上占有一定地位的《机甲争霸战》系列所授权制作的免费制线上游戏《机甲争霸战 Online》终于要开始进行公开测试喽。游戏背景设定在3049年，当时正处于庞大的宇宙战争早期阶段。玩家在游戏中将要操控最强大的战争机甲，并且进行客制化的能力设定，以展现个人的角色风格，在战场中进行火热的战斗。另外也可以参与领土争夺的史诗战斗，同时在战场上可以整合资讯科技来帮忙控制战局。喜欢机器人游戏的玩家可千万不要错过咯。